大家好，我小飞。昨天花3万块钱包价收后这个20年没有干过的神秘采石坑，老板跟很多当地的朋友都说里面的草鱼随随便便30-40斤以上，而且鲶鱼更是60斤以上。就在我们昨天测水的时候，发现鱼塘里面有很大的动静，我估计10有8九就是那老板说的60斤以上的大鲶鱼。咱经过1天1夜的抽水水位已经下去了2米多，然后我让捕捞队连夜开车过来在里面下一步天罗地网。咱就看一下能不能在今天第一时间就把那60多斤的大鲶鱼给它整上来。哎，师傅，嘿，好久不见了，新年好，新年好。你看我这个坑怎么样？这个坑里面有巨物，有巨物？对啊，看得出来。对19年没有干，深的地方10米，这旁边可能7到8米。这个有信心能整上来吗？有。他说最大的是鲶鱼鲶鱼有信心。鲶鱼有。那你是准备怎么整啊？先下粘网，明天再收网看。粘网的话就是下几层？要下3、4层。那鲶鱼那么大，鲶鱼不是在底下吗？粘网能整上吗？可以整得上，因为我那粘网专门整大鱼的。专门整大鱼的？对。哎呀，这个一天多少钱啊？1天600块钱一个人的。1200块钱？对，靠谱。如果你要是明天能够整成大货来，我说实话，我再给你加300，加鸡腿。可以，可以吧？感谢小飞哥啊！你先别感谢我，没有我就没有，没有扣100。可以。飞哥，他们现在是准备干什么？他刚刚测了一下水深，咱里面不是有大鲶鱼吗？他说下几副那种专门针对那种鲶鱼的粘网，看能不能把那大货整上来。哎，牛哥，你看那鸭子下面有什么？拿手机出来拍一下，我试一下。这手机怎么刚出来一会儿就没电了？哎呀，你这手机太老了，换个新的吧。换新的手机了，这旧的呢？旧的可以撇去爱回收啊，换新根本花不了多少钱。我那台苹果16 Pro 当面回收了5000多，靠谱吗？那肯定啊，上市公司，全国近2000多家门店，而且大家收包、收表、收手机，啥都收，就是全面。旧手机别随便撇了，我推荐爱回收。你部车子里面有多少鱼啊？鱼不是很多，但是大个确实有那么大，确实有那么大的。对，像我们正常一网下去，基本上80%以上的。基本上没有失手过哈。对啊，那没有过。我爸搞了20多年了，我搞了6年了。哎，兄弟，刚刚你在那测水的时候，那个泡是什么啊？是个大草鱼。草鱼有多大？有30-40斤。30-40斤的草鱼是真的少。他们说，你知道吧？他们上次钓鱼，他钓了一条32斤的上来。哦，那差不多嘛，有。差不多有大货。对，应该是有货的哈。期待收获，能整上来不？那大鲶鱼。可以。好，可以，有信心。这个网是多长的？多深的？这个网是10米的，10米的纵深是吧？对。我看这个网眼也特别大哈。对，专门跟网大鱼的。这是上了吧？啊，等一下来看看。哦，这就有大鱼。真的？对。这里已经沉下去了。哦，这是昨天那条鱼。你昨天看到了？昨天看到一条飞机鱼，不知道是不是。兄弟们，咱粘网已经放好了哈。咱这个师傅跟我们讲只要里面有什么50、60、60、70斤的大鲶鱼，一受到惊吓跳起来，绝对跑不了。明天咱过来取看一下到底能不能把那大货整上来。兄弟们，咱这又经过1天1夜的抽水应该是下去4米到4米半。然后昨天我们这个布网的师傅在里面布了一副粘网，还布了个天罗地网。咱天罗地网我想再给大家放个1天，然后先把那副粘网起一下，看一下像不像那师傅说的，如果说有大鲶鱼的话，那粘网能给它粘住咱先整点鱼上来吧，毕竟这3万块钱下去目前1分钱都还没回本，是吧？你感觉这里面有鱼吧？有鱼。你怎么你这表情感觉不多的样子啊？小胡瞄一下这个里面，瞄一下这个网兜里面，没什么东西，别急水还深，水还太深了。不会空军吧？说不定3万块钱一个空军啊！来，我又被兄弟们说中了吧？10米深的网，对，都没有鱼，3万块钱我就指望他能整点草鱼上来。
因为那大头鱼像这么轻的，旁边都是石壁的话，没得吃，长不大的。你放多少年都长不大。这个树枝是从底下挂上来的，对，它下面都是鱼，你基本上证明这个网已经粘到底了，啊，货都没有啊，天都塌了，一条都没有吗？什么情况？刚刚就兄弟，你怎么说？鱼啊，哎鱼是肯定有的，哎，鱼有，都在藏在那石头缝里面。藏在石头缝，对躲起来了。像一般这种鱼就比较精了哈，对，经常钓。好，安排自己。哎，有点东西这里，有点重。拉出来了。对，什么意思？哦，好大一个树枝。又是树枝啊？哦哟，空军。小胡，其实咱要这样想哈，一条没上还是好事，证明肯定是什么原因它才没上来，不是没鱼，对吧？不可能一条鱼都没有。你这个是没了，空军了，真空军了，没办法了，没办法了，全部的希望就在那天罗地网里面了。那个会空军吗？不会，绝对不会。啊，空军咋办？扣钱。必须的，可以，好。上岸，抽水，赶紧抽水，小胡走。大哥，我告诉你一个坏消息哦，干什么？刚我们那个在里面布了一副粘网，一条都没整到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可能没鱼吧？不，它有鱼的，我只是说我们那个网一条没整到，证明什么？这么它里面鱼很少，很少很少。我前年冬还叫个人在这里放了，我都搞了30了。放了一副网，你搞的什么鱼？草鱼，还有就是那个鲶鱼。那你可能是用那种细网粘网，可能碰到就那个，可能我们这个网可能洞眼也比较大，可能针对大鱼的，那可能是咱这鱼还躲在下面是吧？不要着急，在里面哈，在里面，在里面是吧？鱼真的在下面。在里面，大哥说了，他自己随便布上网都网了30斤，我们空军是我们自己的原因，跟这鱼没有关系，在里面，不要急，等咱明天来起那个网。帮咱布网的师傅都慌了，他本来已经给我们布了个8卦网，等鱼进去就好了。他说不要我加钱，再给我整个加强版的。你看又开始整上了，他说要把整个鱼塘布满，明天一定要让我看鱼。我们再等一天，期待收获吧。兄弟们，咱这3万块包下的神秘矿坑哦，终于上鱼了哈，没有空军哦，给兄弟们看一下。哎呦，还跑挺快，在这，看到没？还挺能跑哈，6两有没有？还有一个兄弟，本地的兄弟发视频嘲讽我说：“贝哥终于上鱼了，上了条60斤的。”我说我都不知道，赶紧跑过来一看，6两哈。咱这个神秘矿坑已经抽了3天3夜了。最高的地方已经下去差不多6米，然后我们刚刚测了一下，最深的地方剩4米多，浅的地方只有1、2米了。然后这个天罗地网，马上起网了。目前为止3万的鱼塘亏了3万5哈，就期待里面的收获了。来，师傅，收网了，师傅。来说一下，哦呦，轻飘飘，我动静也没有哦，小胡，不会这个都空军吧？我说实话，这个还空军，我真的不相信里面有几条鱼了。啊，可能就是一些有鱼吧，兄弟，这真有鱼啊！说实话，这不像是有鱼的样子啊，不多，有大货吧？看到大货吧？